Good afternoon. Welcome to the regular press conference of the Foreign Ministry. Now, I will take your questions. 9月18日上午，深圳日本人学校一名十岁的学生在距离学校门口约200米的位置被一男子刺伤。受伤的学生第一时间被送医，并在全力抢救中。凶手已经被当场抓获。案件目前还在进一步的调查中，中方将继续采取有效的措施，切实保护所有在华外国人的安全。近年来，美国为谋求绝对的军事优势，执意在亚太地区推进包括中导系统在内的军力部署，此举将加剧军备竞赛的势头，严重推高地区局势紧张，威胁地区的和平安全，破坏全球的战略平衡与稳定。中方已多次阐明严正的反对立场，我们敦促美方放弃有关部署计划，奉劝有关国家清醒认识到美方的真实目的，在军事安全领域谨言慎行，以实际行动维护地区和国际的和平稳定。中方将密切关注有关动向，坚决维护自身的安全利益。China News Agency on September 17th, the U.S. state. 美国向中国台湾地区出售武器，严重违反了一个中国原则和中美三个联合公报，特别是817公报的规定，严重侵犯了中国的主权和安全利益，损害中美关系和台海和平稳定，向台独分裂势力发出错误信号。中方强烈谴责，坚决反对，已向美方提出严正交涉。中方采取坚决反制措施，已宣布将对9家美国军工企业实施制裁。美方持续武装台湾，为赖清德和民进党当局顽固推行台独、挑衅一个中国原则撑腰打气。这一事实再次证明，当前台海和平稳定面临的最大威胁，对台海现状的最大破坏，就是台独势力的分裂活动和以美国为首的外部势力纵容对其的纵容支持。必须指出，民进党当局妄图以武谋独，美国执意以武助独，必将引火烧身，自食恶果，只会以失败告终。台湾问题是中国核心利益中的核心，是中美关系第一条不可逾越的红线。任何人都不要低估中方反对台独、捍卫国家主权和领土完整的坚定意志和强大能力。中方敦促美方切实恪守一个中国原则和中美三个联合公报，立即停止武装台湾的危险趋势，停止纵容支持台独，停止破坏台海的和平稳定。中方将采取坚决有力措施，坚定捍卫国家主权、安全和领土完整。问 AFP， 关于你提到的有关问题，建议向中方的主管部门去询问了解。我在这里要强调指出的是，中方的有关活动符合中国的国内法和国际法。回答记者提问。NHK， 深圳，我不了解有关情况。
question for another agency. 刚才我已经介绍了，这起案件目前正在进一步的调查中。中国是法治国家，我们始终欢迎包括日本在内的各国人士来华旅游、学习、经商和生活，将继续采取有效的措施，保证在华的外国人的安全。还有其他问题吗？ Any other questions?Work again. 这个具体的这个问题啊，还是请你向中方的有关主管部门去询问。但是作为原则，我想强调的是，这起调查是典型的保护主义和政治主导的行为，无视客观的事实，罔顾世贸的规则，违背历史的潮流，损害欧盟绿色转型的进程和全球应对气候变化的努力。中方始终秉持最大的诚意，致力于通过对话磋商解决问题，并提出了灵活解决方案的建议，而欧方却一面声称愿意通过对话解决分歧，一面却不断地拒绝中方的提议，始终不给出任何具体的对案。希望欧方切实地拿出诚意和行动，认真地考虑中国业界的合理关切和建议。如果欧委会一意孤行，中方将采取必要措施，坚决捍卫中国企业和产业的合法权益。关于你提到的中方和美方的相关经济部门的对话，建议向中方的主管部门了解。Question about. 我要追问一下，关于你提到此前。早些时候的相关的这个案件，我想当时我们已经阐明了中方的立场。在这里呢，我想再次重申，这次发生的有关的这个案件，目前中方的公安机关还在进一步的调查中，但中方的态度是明确的，我们始终欢迎包括日本在内的各国人士来华旅游、经商、学习和生活。也将继续采取有效的措施，保证所有在华外国人的安全。